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朱爱明，继续给大家播讲日本战国群英。今天这集我给大家讲讲织田信长成名一战统辖间奇袭战。可以这么说，看日本战国史的人没有人不知道织田信长，那么知道织田信长的人就没有人不知道统辖间之战。统辖间之战可以说是日本战国史上最经典的一次战例，它名列战国三大奇袭战之首，而正是因为这次奇袭战，它的戏剧化极强，因此在后世始终被大家津津乐道。而且正是因为这次作战的胜利，织田信长的身上被赋予了很多绚丽的光环。但这场战国赫赫有名的奇袭战到底真相如何呢？今天这一集我就给大家讲一讲。我们在之前讲金川家的时候已经粗略地讲了一下统辖间会战发生的原因，基本上可以这么说，织田信长已经在尾张国独大，但是他还没有完全控制尾张国，而金川义元因为和武田信玄、北条氏康组成了甲郡相三国同盟，这样就没有了领国北面和东面的后顾之忧，他在积极地筹划向西进军。在这种背景下，金川义元率领大军就杀入了尾张国。关于金川义元真正的目的，到底是上洛还是平定尾张，一直都有所争议。其实这两个原因并不矛盾，因为金川义元他要想上洛，他一定要先平定尾张，因为尾张相当于是他上洛的拦路虎。但我们也可以说，金川义元平定尾张的目的是为了上洛，但是他出征尾张并不是直接为了上洛。日本现存的很多史料也没有说明金川义元西进是为了上洛，比如说织田信长家臣所写的信长功绩，比如说德川家家臣所写的三合物语等，都没有提到金川义元当时这场对尾张的出征目的是为了上洛。而且统辖间之战发生的时候，正是我们之前讲的三好长庆家全盛时期，金川义元如果想上洛，他必将面临三好长庆的强烈对抗。以当时金川家的实力和三好家相比的话，依然是处于劣势。所以说，金川义元西进更多的是想平定尾张，而金川义元西进尾张，他也有着充分的理由，因为在织田信秀死后，信长面临了巨大的危机，家中分裂。所以明海城的城主山口教纪就背叛了信长，投入了金川义元的怀抱。山口教纪而且还把信长麾下的大高城和踏挂城都调归到了金川家的麾下。明海城距离信长的居城青州城只有约18公里左右，所以说明海城在金川家的控制范围之内，这对于信长的青州城威胁极大。它相当于将信长的领地给一分为二，切断了知多半岛南部与信长的联系。信长自然不能容忍这样的事情发生，所以他在明海城和大高城附近一共修筑了7个防御工事寨，将两座城池包围。而被围的两座城池都向金川家求援，所以金川义元一定会出阵尾张去解救这两座被围之城。而金川义元要西进尾张国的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为了更好地统治三河国。三河国本来就是松平氏的领地，也就是后来德川家康他们家的领地。德川家康这个时候正在金川义元的麾下。金川义元无论是在名分上还是在实际控制上，三河国都已经是他的下属。但是他更希望通过对尾张的平定，让三河彻底变成自己境内的内国，这样的话他就可以进一步稳固住对三河的控制。因此我们可以看到，金川义元西进尾张，无论是从情理上，还是从战略需要上，还是在实际把握上，他都做得非常的正确。而且这个时候金川义元和织田信长的实力可以说差距极其明显。金川义元下属领地骏河、远江、三河三国，蛋糕在70万石上下。而信长
对于尾张义国还没有达到全境的控制。而金城义元对于这次作战并没有因为信长的实力太弱而加以轻视。金川家当时集结了两万到两万五千的兵力，而信长这边能够动员的全部兵力在四千上下，因此金川军是占有压倒性的优势。但实力如此悬殊，信长却不能不战。身处这样的境地，要换作其他人一定是不知所措，但是对于信长来说，这只是更加激发了他的斗志。信长之所以能在战国豪雄中脱颖而出，他有一个极大的优点，就是他的作战往往先从战场之外做起。在统辖间之战前夕，信长实施了两条离间计，一条是计杀了户部新左卫门。户部新左卫门本来是织田家的部将，统领立寺附近，后来看到金川家势力强大，再加上金川家的劝诱，就归降了金川家。信长首先把户部新左卫门写给自己的信收集起来，交给左右，让左右模仿户部新左卫门的笔迹，经过一年的练习，已经能够写的和户部新左卫门一模一样了。然后就让他们冒充户部新左卫门写了一封给信长的密函，然后让信长的家臣扮作商人的模样，装作偶然被金川议员发现的样子，这样这封信就到了议员的手里。议员随即中计，就将户部新左卫门斩首。第二条离间计是关于明海城的山口教纪和他的儿子山口教吉。山口父子将明海城献给了金川家，使得金川家的势力延伸到了北张境内，而且他们把很多尾张国的情报都泄露给了金川方。信长知道一定要将这对父子给除掉，他命令手下乔装改扮，潜入了郡府城，在那里散布说山口教纪是假装投靠金川家，等议员攻入尾张的时候会与信长里应外合，前后夹击，传播这样的流言。这个流言越传越盛，所以后来金川议员就不辨真伪，把教纪和教吉父子招到郡府，命令他们俩切腹自杀了。这两条离间计就使得金川议员身边了解尾张国部队包括信长作战风格的这几员叛将命丧黄泉，使得在后来的作战中没有人能够有可能给金川议员提出针对织田家的建议。从这点上我们就可以看到信长对于情报工作的重视。公元1560年5月10日金川军的进击开始，金川议员下令全军出阵，开始尾张平定战。先锋部队中包括松平元康，也就是后来的德川家康。金川军没有遇到大的阻拦，就一直杀到了踏挂城，但是在沿途金川议员分别在冈崎、池里富、金刚都留下了数千人的守备，在踏挂又留下了1500人。织田家驻扎在丸根寨的佐久间胜重以及驻扎在鸠津寨的织田秀敏都将金川军的行动及时报告给了信长。5月18日晚，信长在青州城召集家中的重臣们开军事会议，会上信长一语未发，最后用一句夜深了大家都回家休息去吧，就结束了整个军事会议。后世的推断是说信长在军事会议之前已经下定决心要进行奇袭作战，因为这是唯一可以战胜金川家部队的方法。既然是奇袭作战，那么知道人越少越好，要欺骗敌方首先就要欺骗己方。信长等待着机会的到来。5月19日完成了御粮任务的德川家康率领1000人出城开始攻击丸根寨，佐久间胜重率领400人出寨迎战。与此同时对于鸠津寨的进攻也开始了，当时金川家的大将朝比奈太朝率领2000人对战的是鸠津寨的守将织田玄波。
那么金川家的部队开始攻击丸根和鸠津的消息传到青州，信长却舞起了敦盛，这是当时日本流行的一种舞，叫做星若舞。那么唱的歌词里边呢，有一句就是人间五十年，羽化天比之，直如梦与幻，一度受此生，哪有不变之道理。这成了后世称颂织田信长的一句名句。据说在唱完舞完之后，信长抛下乐器，穿上甲胄，吞下了一碗泡饭，跃上自己的坐骑，就前往战场。正是因为统辖间最后信长取得了胜利，所以这一幕场景称得上豪情万丈。如果统辖间之战信长战死的话，那么这一个场景可以说得上视死如归。信长出阵的时候只率领了六骑，就他身边的随从只有六个人。他们先到达了热田神宫，在这里他们进行了祈求五运昌隆的仪式，但实际上信长是做给自己手下们看的啊！我作为主公可以义无反顾地杀向战场，你们看见我这种作为应该迅速地跟上。实际上织田家的部队也很快跟了上来，不是说信长带着六个人就冲向战场了。那么在热田神宫稍事停留的时候，信长就看到东方的烟雾上升，他明白大高城那两处堡垒，也就是丸根和鸠津两寨，估计已经守不住了。信长选择的是到了佐久间信胜守备所在的善照寺寨。在善照寺寨，信长在这里做了最初的敌情分析，包括负责指挥攻击丸根和鸠津寨的是谁，金川议员的本队在哪里这些问题。而信长手下的这些家臣们也逐渐率着各路人马汇集到了善照寺寨。善照寺寨比较利于防守，所以信长的家臣们都希望能够在善照寺寨暂时进行防守，但是信长拒绝了，他要出兵去中岛寨。但是当时信长率领的兵力去中岛寨的只有2000兵力，他留了1000在善照寺寨内，这是信长的战略。这样的话，金川义元派出来的斥候就搞不清楚到底信长有没有离开善照寺寨。而事情发展非常戏剧化，当时善照寺寨的织田军啊，织田守军得到自己的主公来到这里的消息之后，士气大振。佐佐卓人和千秋四郎顺势就带领本队的300人对于统辖间山上的金川军进行了突击，当然寡不敌众，佐佐队被金川军击退，佐佐卓人和千秋四郎等50人战死。议员得到消息之后大笑说，就算天魔鬼神前来又能如何，这就极大的助长了金川议员轻敌的心理。而就在信长到达了善照寺寨之后不久，丸根、鸠津相继被攻陷，经过6-7个小时的激战，最终以金川方的胜利而告终，织田方守寨的各路将领纷纷战死。而到达了中岛寨的信长这个时候是不可能去守备中岛寨的，因为中岛这个地方位于低地，地势十分的不利。在中岛寨，织田信长对家臣们发表了一次演讲，大致就是说，金川军的先锋经过了一夜的作战，已经疲惫不堪，我军现在出阵，定可以一举击败他们。而且信长还特别的叮嘱，说敌方若进，我们退，敌方若退，我们进。而且当时，他所说要进攻的金川家的部队，指的是解救了大高城的松平元康，也就是德川家康和朝比奈太能这两支先锋部队。他根本就没有说过目标是金川议员的头颅这句话，这是后世小说虚构的情节。也就是说，信长他攻击的时候目标是金川家的前锋。那么事有凑巧，本来德川家康他的进军路线应该在攻陷了丸根和鸠津之后继续北上，但是他手下的部队过于疲惫，所以就直接南下返回大高城休整了。信长并不知道，所以他一路搜索前进，他没有碰到德川家康的部队，
却遭遇了另外一支金川军，而这支金川军恰恰就是金川义元的前卫部队。而这个时候，老天爷也站在信长的一边，下起了大雨，大雨掩盖了织田家部队的踪迹，而且让做好战斗准备的金川军都离开了原位避雨。那信长指挥他的手下击溃了义元的前卫部队，那么看到自己的手下这个时候手里还是拿着斩下的首级，信长就大声的呵斥说，不要首级，扔掉，我只要胜利。因为信长这个时候已经发现他攻击的很有可能就是金川义元的本阵，也就是说信长是在与金川家部队遭遇发生激战的时候发现了金川义元的棋本。那么织田军就在信长的指挥下向东一路杀去，而这个时候金川义元的部队已经溃不成军，因为大雨的缘故，山间的道路泥泞，展开的金川义元的本队无法集结，而其他各队又求援不利，300人的齐本队就保护着金川义元撤退，但是在织田军不断的冲击下只剩下50人左右。信长从马上跳下来与其他的士兵一起徒步作战，两军激战不便敌我，信长身边的随从也都是伤亡惨重。金川义元遭到信长侍从服部春安和毛利良胜的攻击，混战中义元砍断了服部的右腿，并且咬下了毛利的两根手指，但最终被杀，被这两个人逃取了首级。金川义元一死，士兵们都大喊说义元被杀了，那么织田军就开始退出战场，并于当日晚上回到了青州城。之后信长进行了首级点验，那么首级数约3000枚。首级点验完毕之后，信长将义元的首级、太刀、斜钗交给了义元被俘的手下同朋，让随行十名僧人一起给送返了郡府。金川义元的名刀则被信长所收藏。金川义元一死，明海城的冈部元信就投降了，而其他各城池的金川军也纷纷的败退。信长呢，在青州以南20町的地方筑起了一个金川义元冢。那么信长为什么会取得统辖间这场实力极为悬殊的奇袭战呢？实际上信长进行的并不是奇袭战，他只是想通过击溃金川义元的先锋部队，从而能够找到机会。但是信长在于战局变化中捕捉战机的能力极强，而更重要的是在这次作战中，天时地利人和这三个重要的因素都在信长一边。天时，那场突然的大雨彻底打乱了金川军的防备，也破坏了统辖间山路的状况。正是因为这场大雨，金川义元的部队疏于防范，而且因为道路遭到了破坏，义元没有办法快速集结部队抵御信长的进攻，也没有办法进行迅速的撤退。所以即使金川家的部队在总人数上远远的超出了信长的部队，但是在局部，信长和义元在部队人数上是势均力敌的。第二个，我们说说地利。在统辖间这次作战中，最无法让人理解的就是金川军的前锋部队居然没有对信长的本队进行任何的阻击，这是令人无法想象的。因为信长并非是深夜偷袭，而是大白天的行军，金川家的军队居然对他的行动没有进行任何的阻碍。那么这个谜团的答案实际上就在于信长在战后封赏最高的那个人身上。统辖间之战战后，信长最高的赏赐给的是良田正纲。良田正纲在史料里一般被称为良田出于手，就连讨取了金川义元首级的毛利，他的封赏都没有良田的封赏高。那为什么良田正纲得到了最高封赏呢？根据史料的记载，信长在善照寺寨收到了良田正纲关于金川义元本阵位置的情报，这才能使得信长顺利地完成他的奇袭作战。但是这点上呢，和其他的史料有一定的矛盾之处，因为其他的史料显示
信长在从善昭寺寨出发的时候，乃至从中岛寨出发的时候，他还并没有完全确定金川议员的本阵所在。但是良田正纲他的身份，他实际上是踏化城附近的一个土豪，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地头蛇。那这就意味着良田正纲他对于统辖间周边的地形和地貌非常的了如指掌，所以有他在信长的身边，哪里可以行军，哪里比较隐秘，哪里有可能是金川军驻扎之地，这就让信长占了地利的优势。最后是人和，前面讲到了这场作战信长是不能不战，以信长的性格，越在这种绝境越能激起他的豪情万丈。那么作为主攻的他冲锋在前，手下的将士自然会得到极大的激励。反观金川义元，在丸根鸠津两地取得了胜利之后，再加上击退了织田家小武部队的突袭，金川义元已经心生懈怠，此消彼长，仁和也站在了信长一边。这才是为什么织田信长取得了统辖间奇袭战的胜利。那么这次作战最大的影响就是信长的崛起和金川家的没落，他也改变了日本战国初期群雄割据的格局，天下渐渐的就向着少数大名对抗的时代迈进了。这场战役也使得年仅27岁的信长确立了自己霸业的根基，从此开始天下不武，成为日本战国时代最强的霸主。我们之前专门讲过金川义元，金川义元也是战国的杰出人才，但是他的死使得金川家迅速的就开始衰落，而他手下的德川家康也趁势就摆脱了金川家的控制，与织田信长结盟。而一直对金川家领地虎视眈眈的武田信玄也趁机对金川家动手，最终金川家很快的就灭亡了。而统辖间合战也让信长从战国的诸大名中脱颖而出，开始走出尾章，成就无双的霸业。